又叫阿诺德。作为一名资深宇航员，阿诺德受命为国际空间站运送新鲜的食物和衣物。阿诺德，别再吃为全体人员准备的食物了。你那里有啥？别告诉我。一个自制的玉米煎饼，你是为宇航员做的吗？火箭已成功与国际空间站对接，准备好了吗？要开门，你需要点击绿色按钮。3、2、1，绿色按钮，阿诺德，绿色的。我怀疑在你没带任何食物离开宇航员后，有人会冲过去帮你。你带的氧气足够用8小时，在这段时间里，你得靠自己设法回国际空间站。移动你的身体是没啥鸟用的，即使你像索尼克一样跑，你的身体也寸步难移。因此，下面是一些在太空中移动的可行办法。第一种选择是使用氧气罐中的氧气，氧气从管道溢出的速度为50公里每秒，这种能量在短短60秒内可以把你推送3公里远，但这会大大减少你的氧气供应。那么，让我们继续看看第二种选择——玉米卷饼。用薄纸把玉米煎饼包起来，薄是一种很好的反光体。要是用薄纸做帆，反射的光粒子就会把它们的动力传递给薄纸，从而加快你在太空的移动。你没听到我说的关于帆的事吗？混蛋儿子！不，我们也可以利用它。从人体排出的气体速度为3米每秒，它们可以在1天内充满整个气球。你只需要想办法放屁即可。阿诺德，你在忙什么？吃了多少玉米煎饼？就差一点了。舒展。然而，还记得《爱、死亡和机器人》这个节目吗？你得截断你的手，好吧，或者只断你的手指。你只剩下3米了。拆下部分太空服，朝相反的方向扔去，这能把你往前推进。快许个心愿！